除了腰身有无，有许多衣物也会利用长短版的方式区分女性化与男性化的穿搭。例如这款元素风的渲染 T， 只要情侣分别身穿长版与短版，就能展现出符合时下潮流的美感以及明显的恋爱氛围，尤其适合对于穿搭颇有心得、偏好利落帅气风格的情侣们。而若是两人都选择长版衣服，也还是能藉由下半身的变化提升配对感。加上这款渲染 T 的造型上也比一般量产 T 更有设计感，不论是出门逛街或是参加亲友聚会，都能展现两人的好衣品。若是相同的花样配色都无法满足各位想展示爱情的心情，大可以试试看这款效果更好的对称 T 衣服的图案，是由冰室猫柴犬为一对，两只小可爱以一左一右的方式向中间弯曲，当伴侣并排紧靠时，便能判出一个横跨两人躯体的大爱心，宣示关系的威力十足。而衣服底色除了最好搭的黑白之外，还有灰黄红蓝等四色可选，完整涵盖常见的冷暖色系，不论穿搭风格为何，相信彼此都能找到合适的色系。此系列有众多花样可选，例如这款上衣部分色彩单纯，仅有中央的小熊图案作为装饰，若是改穿牛仔裤或是类西装裤，亦能成为外出用的休闲服。配对一款乍看之下从上衣到格纹短裤都一致，但只要细看就能发现图案中的小熊穿着不同颜色的衣服，既能辨别彼此的衣物又有配对感，可爱的图样还能带来一种放松宁静的感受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款情侣衣的版型颇大，男女尺寸均有 M3XL 可选，身材高挑或是较有肉的情人们都能穿得舒适。这款树懒 T 不论男女款都采用正常版型，并没有特别缩减腰围部分，同时以一致的绿色作为主体。至于图案则只有从咖啡杯钻出的树懒以及 Lazy 的字样，外观素雅但又不会过于单调，还能展现个人的玩心，不论是穿着的舒适度、穿搭多样性都令人满意。也因为男版女版其实没有太大差异，若是与伴侣的穿着尺寸相近，也可以购买其他同色系的衣服，让情侣感更加明显。品牌亦推出了不少其他造型的款式供人探索，而且这款 T 恤使用棉为原料，又是 MIT 制品，给敏弱肌的伴侣穿也安心。如果自己与恋人都是属于个性比较豪迈、外向、勇于展露自己的类型，不妨尝试这款情侣泳衣。男方仅有一条花色与女款相同的七分泳裤，而女款则是两片式比基尼搭配一条薄纱外罩，只要两人站在一起，不用任何言语自然能看出彼此的关系。最棒的是不论男女款都适用于泡温泉，即使不常到海边玩，或是本身不会游泳，去温泉会馆放松时也能派上用场。再者，较深的底色也有显白效果，能替穿着者增加不少自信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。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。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